再打一次。哦，好，OK，大概懂。就知道你会赢，这都给你猜到了。好，接下来第一关，第一关最好是那种啊，还是绿一下白面会好一点。就是炸除了木珠之外的地方，拼拼看有没有木强化珠，有就是给你塞一道。哎，为什么把靠腰？啊，没事，还有用时。来福枪关掉，来福枪，然后再开间距，这一定打得死，这伤害非常够，试过，简直易伤，乱转可能都易伤。然后再合体就完事了，前面。好，第二关合体喽，这边我跟你讲，我。那开错了，哎，小心了，哭啊！刚刚这边不应该开加 combo 的，后面好难打，所以这边还是不要开那个加 combo 的。嗯，你又没死啊，太硬了吧？而且我发现到它会有大概0.5秒的时刻，你是看得到被隐藏的腐蚀的。这边再开一个加 combo。会比较好过一点，应该吧？看一下，对，这边开加康好过一点。临时通关不会显示临时通关是什么意思？第三关。这边要死康就比较好转了。行啊，这剧本。金恩应该出不到场吧？金恩哦，我觉得一定有人可以研究出来打法。那我自己研究出来的打法应该是带2张钻石吧？没错，就是这么有。带2张钻石，我觉得会过啊！你们想要看带2张钻石的金恩怎么打吗？你们想要吗？这么油的 OK 吗？潘多拉过有二了，潘多拉一定可以过啊！那更新的好过啊！哦，我应该先试那些好过，对不对？我们不要执着搬了。但我觉得搬真的可以过，真的。我现在搬就照我该组的那队应该可以。小杰加戴安娜绝对可以临时，绝对可以临时。我已经想到剧本了，2张钻石好油啊！没办法，关卡做那么狙吧，他就是要你一直挡死啊。没有2张钻石的话，1张钻石1张团长，说不定有戏，说不定有。哎，1张钻石1张团长，哎，好像可以耶。哎呦，1张钻石1张团长。我2张钻石但没金恩，那 这礼拜五你应该可以拼拼看，有大奖加倍。哎，这边是不是要这边要注意要开那个看到伊莲恩就要开彩虹之力？What？No！哎，白痴，黑不了哎。我只好洗一下，哎，跳了，哎嘿嘿，哦，所以这边削个五 combo，彩虹之力就有啦。什么东西？差点去了，什么鬼啊？太恐怖了，真的。演恐怖电影，差点以为要没过了。哦，控场硬康也可以啊，哎，对耶，你讲的真好，控场硬康就可以了。好，反正手转跟控场都行。啊，这边应该就过了。哇，第一次打，感觉要注意的事情也是蛮多的。但这剧本熟了之后，应该可以速刷。这应该是最速的队伍了，最速。
应该可以过了吧？还有什么要注意的吗？我今天吃一颗，今天是可以扫石头过的，但要临时的话，可能要想一下剧本。哦，是什么鬼？它是什么平鲁顿？水平鲁顿？想想看，可以让他控场一回合，先控场，再想想看解法好了。哎，无视拼图盾，那我直接开二技就好啦，对不对？直接无视他，哎，对嘛，直接无视掉就好了。拼什么拼图盾？这年代有人在拼拼图盾吗？应该没有吧？都忘记还有二技了。不过等一下会有一回合空窗期，比较麻烦。哎，那这是鬼吧？那做球给这一队吧，打起来太爽了吧？可能不是故意要做球，但不好意思，这队就是这么猛。鬼吧？好，我们刚才是没有攻击，那这个攻击他应该就死了。太轻松了吧，王冠王一是什么？自残，又是你自残仔。好，我们这边行动值满了，基本上就是一康，就送他一康。记得你就消两次一康彩虹，两康一彩虹，就是这个 SOP。两康一彩虹，两康一彩虹，记好。两康一彩虹，牙石。再一颗彩虹，是鬼吧？这是什么？其他队也要玩吗？十五亿是吧？你再说一次，你血量多少？啊，十五亿？这不是我平砍的数字吗？嗯？这是什么啊？这队感觉 extra 也可以无脑刷。太白痴了吧！有这队，哥完全不想玩其他队啦。难度太多了吧？这队大概就是地狱比较难一点的地狱级，用其他队打个梦魇级以上吧。太扯了吧？有什么毛病啊？